家里来客必备的8种蒸菜做法，健康好吃又简单。第1种，我是做梦也没想到，把虾放在豆腐里蒸一蒸，出锅的瞬间就是一道逢年过节必吃的美食，一起跟着视频学起来吧。首先把嫩豆腐1分为4摆入盘中，10块钱买10只大虾，放冰箱冷冻20分钟，这样就可以轻轻松松去壳。再给虾子开一下背，去壳的虾仁放在豆腐上，碗中打入2个我下的蛋，加一点盐，用筷子搅匀打散，然后加入1.5倍的温水，继续搅匀。不知不觉已经发了800个家常菜教程了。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点个免费的小红心支持一下吧，非常的感谢。再把鸡蛋液淋入豆腐里面，上锅蒸5分钟，千万不要蒸太久，不然就太老了。油爆香葱花浇在蒸好的虾仁豆腐上，淋入蒸鱼豉油，没有可以用生抽代替。这样做的虾仁豆腐鲜香嫩滑，做法简单，大小朋友都喜欢吃，喜欢就收藏转发给你那个听话的老公做起来吧。第2种，马上就过年了，餐桌上也不能都是大鱼大肉，来上一道萝卜水晶丸子，寓意团团圆圆。萝卜切成均匀的细丝，土豆也切成丝，水开下锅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美食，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焯烫1分钟捞出，然后过一下凉水，捞出攥干水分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五香粉、虾皮，1勺淀粉，用我的手搅拌均匀，攥成小丸子，水开上锅蒸10分钟。这样做的萝卜水晶丸子晶莹剔透，好吃又好看，你也去试试吧。第3种，能想到把鸡蛋倒入辣椒里，这个做法相信99%的人没见过。这种灯笼型的辣椒不知道你们那里叫什么？把它切去头部，挖掉辣椒籽，碗中打入3个顺产的鸡蛋，搅匀打散，再把蛋液倒进辣椒里面，水开计时大火蒸10分钟。这个时候准备一个青瓜，很多姐姐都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她都会默默的给我点一个赞。这样的姐姐一看就非常的可爱，而且还非常的有爱心。蒸熟后切成厚一点的薄片，摆个好看的造型。热油爆香葱花，再淋上1圈白灼汁就行，是不是很简单？一道鲜香嫩滑的青椒蒸蛋就做好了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4种，我告诉你呀，马上就要过年了，餐桌上一般都少不了这道清蒸鱼，寓意年年有余。先准备1条10块钱的鲈鱼，在这个肉厚的地方打上花刀，清水中放葱姜，1勺盐搅匀化开，调成葱姜盐水，再把草鱼放进去，浸泡10分钟。这一步不仅能去腥，还能使鲈鱼的肉质更加洁白鲜嫩。水开上锅，大火蒸8分钟。我每天分享都是简单的家常菜，这个视频能不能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我嘛？非常感谢。蒸出来的这个汤汁很腥，倒出来备用。再淋上1勺白灼汁或者蒸鱼豉油，摆上3丝，用热油激发出香味即可。这样做的清蒸鲈鱼，肉质鲜嫩，不老不柴。喜欢的话你也安排起来吧。第5种，如果家里有孩子不爱吃蔬菜的，那你就像我这样做个菠菜蒸鸡蛋吧，营养丰富，香鲜滑嫩，小孩子超爱吃。锅中水开，加1勺盐，少许食用油，这也是菠菜翠绿的关键。放入洗净的菠菜，焯烫20秒后捞出，挤干水分，切碎备用。碗中打入6个聪明蛋，给它搅匀，许半小碗水，加一点盐和少许淀粉，根据自己喜好，多加水鸡蛋会更嫩一点，少加水就老一点，这就是传说中的水淀粉。倒入鸡蛋液里搅匀，打去上面的泡泡，再将菠菜倒进去，搅拌均匀，用保鲜膜包起来。水开上锅蒸15分钟左右，碟中加蒜末、生抽、香醋，再来点油泼辣子，好吃的蘸料就做好了。蒸熟后按照自己的喜好改刀切成长方块，摆一个好看的造型，鲜香滑嫩，非常好吃。你也收藏给孩子做起来吧。第6种，马上要过年了，年夜饭的第4道菜就安排这个红糖糯米八宝饭，寓意全家团圆，红红火火，甜甜蜜蜜。会烧开水就会做。糯米浸泡5个小时，有条件的浸泡1碗更好，这是不夹生的关键。碗中刷一层食用油防粘，均匀的摆上红枣、一点葡萄干和一点枸杞，再铺上1层糯米，铺开就行，不用压得太紧实。再来1勺红糖碎，再重复放1层果干、1层糯米，记得就到8分满就行，别放太多。最后放1勺红糖即可。沿着碗边倒入长江水没过糯米，水开上锅蒸1个小时，放凉更方便脱模，味道香甜软糯，全家都喜欢吃。收藏好，过年你也在家试试吧。第7种，俗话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萝卜买回家就像我这样做一道萝卜酿肉，寓意花开富贵。做法简单好看又好吃。树上摘的白萝卜切成厚厚的薄片，水开下锅焯烫59秒，把萝卜烫软捞出备用。5毛钱的肉末里放葱花、姜末、盐和胡椒粉，半勺生抽，1勺淀粉，抓拌均匀至上劲。把调好的肉馅放在萝卜上按压紧实，摆成一个花开富贵的造型，中间打入1个我下的蛋，水开上锅蒸15分钟，热油爆香葱花激发出香味，淋上半勺蒸鱼补油即可开吃。这样做的萝卜鲜嫩入味，营养丰富，好吃又好看。学会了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8种，
很快就过年了，年夜饭少不了的这道五谷丰登，寓意来年风调雨顺，衣食无忧。玉米宰成段，从中间对开放盘中；山药切成小段段摆盘中；南瓜切成块做成粮仓；紫薯切块放仓里摆好，周边放红枣。水开大火一起蒸15分钟，喜欢吃甜的可以放糖和蜂蜜。做一次这道五谷丰登，可以年头到年尾，从早吃到晚。